啊，其实认真煮。哦，突然讲袂见煮是吗？乱讲，阿基是很会配菜的，我黑白买他都可以出得了菜。好，来看没有？给大家微笑。好啊，来。咦，今天我有一颗哦，我最喜欢吃的，我儿子也很喜欢吃花椰菜。哦，大一粒香菇。哦，加一粒香菇。啊，还有小黄瓜。小黄瓜。2支。啊，还有这海带。海带，哎。啊，还有一只鱼啊。沙白鱼哦，还有金针，山珍海味你拢传到够啊？有，安尼袂当算讲凊彩买。安尼无吗？你真够配合啊！我有想讲买想买一样肉啦。啊，即摆蔬菜食较多较好啊。啊，蔬菜搁有无共色啊？不要紧，我即摆头壳底已经轮转倒来啊。吼，咱会当安怎？我真正唔知要安怎配这三样菜。我甲你讲，真简单。咱今仔日头一工吼，咱先来煮，定喺海产摊伫路边迄落青晒目鱼头。晒目鱼头。用青煮豆油汤甲乌醋，有够赞的。啊，摕头来夹这个菜花。啊，搁夹菜花哦。哎，出来正经5星级的5星级的5星级好料理。好，我们赶快来看看我们今天的花椰菜鱼头。来，请你来落刀，我今仔教你安。我落刀。我今仔教你安怎做大体解剖。太好了，哎呀，终于轮到我了。鱼头对多了。来，对这个西起家吼，安尼甲留起来。哦，安尼吗？安尼干咩？我直直就好啊，不要紧，嘿，你介搞留。哦好。好，安尼对，安尼对。啊，尾溜对这个尾鳍家吼。哦。后壁屁股家。嘿，家安尼甲留落就对啊。好。哦，啊，这安怎对这留开吗？对啊留开啊！你目睭掠中啊鱼仔骨只。哦好。可以稍微再偏一点点，都袂正经去拄到你的龙骨吼，刀啊较袂切袂断啦。啊，敢要断？啊，唔通断，煮香饼吼。安尼应该袂。安尼真好用，真好用。啊，即马来用纸吼，来用这个纸藏的吼。敢那会变的？这个蚵仔我要甲开较开的。唔免。有无？其实叫你做嘛，等于教咱的婆婆妈妈吼。你唔通讲这鱼仔买回来真青哦，放来凊彩处理袂使。这块你若无洗掉落去煮，同款会臭臭。对。这用贴会起来。对，贴会起来。你伫水内底吼啊，真加个尿你就起来。嘿，对。啊，你家扭起来规条迄个当啊晒啦。啊，真的哎。真的。啊，你无送钱给煮起来，它会臭头皮，就是这个原因。而且这颜色看就很恐怖嘞。对啊。好来，啊，咱甲放在这。好。啊，安尼干嘛用？哎，真好用。明仔载咱过来煮这个鱼仔汤，你就知影。这个要处理嘞。好，咱个摕掉。好啊，这个咱来先甲放在冰箱的吼。好，啊，这我来处理。这个有一个洞，一定要把它挖开，不然里面都是血水，对不？对，安尼对。好来，啊，即马这头爱甲破开吼，破开咱连面点的顶小煎一下，咱对这吼。安尼就好啊。好，所以也不要断。也不要断哈。直接来。好，来，那我们现在就可以下锅来煎了。好，我即马点起好恁吼，来一汤匙的麻油先落来。好，用麻油煎。用麻油煎。这咱即马做这个口味，一般拢台湾式的口味吼，麻油啊姜入来煸煸。哦。就这旁边煸好。又可以去腥，而且也可以就是说再温热一点。没错。后来摆落来，皮向下骹。皮先，对。师傅讲过，煎鱼啊皮啊先伫下骹。对。咱哪会记哩？对，啊，迄个鱼啊尾溜吼。哦，鱼啊尾溜也要落啊。落啊，赶快安尼煎。所以煎鱼啊，顶解啊？我跟你讲啊，甲迄范瑞君啊，我讲啊，你都无啥注意啊，是安怎？伊讲鱼啊会破，因为他都用小火煎。啊，当然咯，啊，煎袂 Q 啦。无，迄皮拢会掉底。无唔对啦。所以火一开始爱嘛是爱大对无？无唔对。啊，晒目鱼一般咧煎绝对会记油唔好济啊。安怎会煸？会煸，因为吼晒目鱼的鳞片吼，你就要注意看鳞片很细哦。啊，鳞片跟鳞片的夹层当中会夹了很多水分。哦。啊，你即摆油若济啊，比比薄薄啊。咱讲伊会煸火拢真美啊。对啊。火真美啊，鳞片内底的水分碰到油的高温，它就弹了。所以一般吼啦，较早传统咧煎鱼啊吼，拢要用一个安尼去炸咧安尼。对啊。
我嘛是拢安尼蒸鱼啊。对无？啊，咱即马吼利用麻油姜吼，来这要去内底甲切切的。啊，鱼啊最紧熟的。啊，即马最主要这个动作吼，安尼甲煎一下，然后臭头味就会当去好啊啦。哦，然后现在拿一个锅盖来搅，安尼叫做咧浸，烧酒的味甲浸入去吼。哦，用压力的方式，用压力的方式照入去啊。对，好照入去。然后你看，你甲看伊遐酒气，伊吼伊袂一丝个哦袂飞啊。好来，那现在我们开始放清水哈。好香哦，那个酒香味都有在里面。刷落来，咱即马放啥？导游。来导游。青的口味吼，有一点仔类似跟咱煮三杯吼，观众朋友咱注意看吼。来导游偌济，我头拄2汤匙仔的这个水吼，2汤匙仔的导游，安尼就好啊吼。啊，即马1汤匙仔的这个糖，加3杯，对啊，迄味道就像有麻油，啊，搁有姜。啊，剩咧卖叮当啊，卖差味啊，吼。来挂甲看咧，即马安尼互伊熟就好啊，吼。啊，你若要食咸的，你就辣椒丝甲放入来不要紧，然后可以加一点点的蒜末，少量啊，即马就安尼请啊。哦。然后这个水当中咧，你的菜花咱甲放小沙一下。好。哦，啊，水内底共款放淡薄仔糖甲盐，互伊食味吼。好。偌侪盐甲偌侪糖拢共款。对，吼。安尼恁就毋免烦恼讲食起无咸，也是食落甜甜怪怪吼。啊，较免看挂。哈，免互伊滚一下不要紧。好。好，啊，这内底咱放淡薄仔油。好，来可以了啊。来，今嘛目睭看下来。哇，好香哦！哇，啊，若是较好呀，要食鲢鱼头干袂？会使啊。胡椒粉。然后一定要让它完全入味哦，吼。好。啊，你若无够，唔好加汤下，加清水是上好的。好。加清水哦，鱼的甜粉上掠会出来啦。好来，咱即马菜花给勾起来。其实也不困难。不困难，而且颜色漂亮。很香。对，没错。就香哎。然后排盘哈。好。那这个是排在中间吧？你就绕一个圈圈吧。我绕一个圈圈。中间我们等一下把整个鱼头摆中间。好。嘿。啊，你这边把平放买请人哇，好香哦！好，咱一寡台湾菜内底有真济，什么庆鱼头啦，咸庆虾啦，什么叫做庆？就是固定一定的味道做料，固定的火候。啊，你即马你中间拢卖叮当，接个熟好大物件拄好熟啊，拄好入味，原味拢伫遐，这叫做庆，就是所谓的呛。对，然后现在呢，汁收干了哈。来，我今麦个冰皮这边哦，你看看卖啊，颜色很漂亮。哎呦，很入味的哈，很入味。那现在要起锅哈，我们这边有一点点的乌醋，提一个味道。只是在挡味，来呛乌醋哈。一定爱。哦，就胖了。好不好？啊，咱今麦来起锅。好，起锅。哇，真的是5星级有5星级。啊，这碗菜哈，咱今年过年特别较早。所以讲，观众朋友，你今年过年吼，那摕早买安尼凊彩买，你这碗菜都会当煮啊。这叫做独占鳌头。真的，好，我们赶快来试吃。哦，好好吃，好入味哦。很入味。原来呛就是这样，其实有点像3杯的做法，对不对？差不多啦。啊，中啊一个过程一气呵成，你莫讲连咪大火，连咪小火，连咪水伤多收袂大，水伤多收袂大，你的菜收无价值，无芳气。这个芳气唔是讲胡椒粉、麻油、豆油，唔是。直接疼。对，咱咧做料理，咱听咧讲有锅气。锅气。这个就是锅气了。啊，你中啊咧收的时阵，因为那个调味料扒在那个锅子旁边，它慢慢这样烧。没错。那个锅气。啊，你用挂个砍了以后，伊的水体吼，升华消失的比较慢，回流的水滴又回灌到鱼肉上面来。然后烧出来皮的部分足筋，然后上下都有压力。嘿，啊，足筋的，足筋的。哦。好，花椰菜的味道真的很赞。对哦。所以在家里面很简单，可以做这好吃的鱼头哦，呛鱼头。所以呢，一只鱼我们有3吃，
明仔载希望更较精彩。哦，真的好，就要期待明天哦。我们虱目鱼到底要怎么煮才好吃呢？明天就知道了。谢谢。麦 Cake， 谢谢。好好吃哦。观众朋友想要到只要58块，就会当做出好食的花椰呛鱼头呢。其实咱只要先把鱼头甲鱼尾切开，然后落鼎用麻油煎甲香，再加入米酒、水、豆油、糖、蒜头、胡椒粉、豆丁煮甲入味，然后砍挂，煮甲汤汁收干了后，加上乌醋，最后把鱼啊放伫沙色的花椰菜顶悬，安尼就好咯。来看59块出好菜，互你凊彩买，卖当出大菜哦。